西班牙巴塞罗那举行了一年一度的音乐盛典，不少民众啊戴上了魔鬼面具圣街，点燃了烟花来庆祝，满天的火树银花相当的热闹。新闻最后带你一块去看看，更多资讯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感谢您的收看，我是黄玉兰，祝您平安顺心，我们再会。